OK， 器材单搞定。那今天的 OK， 那器材单搞定。那我们今天的数量比较少，就是都是电池啦，一小一。OK， 那我们的 OK， 那我们的器材单搞定。那我们今天的 OK， 那我们的器材单搞定。那我们今天的数量稍微少一些些，就是一些电池的部分跟充电器的部分，就把它全部列出来。那我们刚刚上面那个没有整理的部分。哦，有啦，我刚刚有稍微碰一下，就是它是一些，就是我的，OK， 完成，那我们 OK， 我们的器材单完成，那我们今天的部分稍微少了一些些，就是电池跟充电器的部分，那我们刚刚上面就是。我的产品外包装的部分，我想说，哎、欸，它看起来还蛮 OK 的，我们就稍微换一些位置，然后我们就让它保持在上面。那我们接下来就要把所有的东西，电池啊，然后我们刚刚的柜子里面的小收纳盒啊，反正我们要想办法再把它丢回去。那我下面那边原本充电器的地方，我想要改变一下，我们就来试试看到底要怎么样会比较好呢？